先生，他肯定已经走了。先生，先生，他已经走了。赵子焕，赵子焕，我进去看一看。那么里面有人呢？里面有人不是郑好吗？你刚才说不是救一个女孩吗？我是他，他谁呀？我是他男朋友。那你马上把账结一结，我一会儿就帮他结，行不行？赵子焕，里面有没有人啊？男朋友也不能进，这是公共场所。 你好，我要报警！里面到底有没有人啊？大家不要也不能进，这公共场所。子焕，赵子焕，里面有没有人啊？赵子焕，你出来！里面有没有人啊？我知道你在里面。 你哭了，出去，我不见你。我在外面等一辈子，迟早等到你。告诉我，这三年你去哪儿了？巴黎。一个人啊？跟颜若洲一起。 真的啊！我和他结婚了。别撒谎了，颜若洲跟吕倩复婚了，他也三年没见你了。你是不是有喜欢的人了？没关系，我就是想看看你。 3年前，咱们俩说好要在南方买一个小房子，什么也不管，再开一家小饭店。我后悔了。为什么？我们是两种人，我有我的安排。我们不是说好了要重新安排吗？ 我说了，我后悔了。后悔你不说一声，凭空你就消失了，我以为你死了。你先出去。行，我在外面等你。 赵子焕，赵子焕，你锁门干什么呀？开门！赵子焕，我就是想再见你一面，过去未来就再见一次就行了。走，赵子焕，为什么约我出来又不见我？我到底做什么你才能见我一面？赵子焕，别动！赵子焕，走！你为什么约我出来又不见我？听见没有？赵子焕，跟我们走！赵子焕，赵子焕，我非要你来见我不可！ 赵子焕，赵子焕，我非要你来见我不可！赵子焕，你来见我不可！站！徐天，黑灯瞎火，你别吓唬人啊！你疯了？不见我是吧？哎，徐天，你说你想干嘛？选张照片，放在追悼会上。谁的追悼会？我不会游泳。 从这儿跳下去了，你说谁的追悼会？徐天，你别闹了！就你这级别，不开追悼会呢？你下来！下午给赵子焕打电话，他真小号啊！徐天，3年前的事儿你有完没完？我就是没完，我怎么都想不明白，他为什么躲我？就算他回来，他还是不见你，你想过吗？不可能。 没道理，徐天，我们好歹同学一场。
咱们好歹同学一场，明年你回上海找赵子龙。疯子！答应了。我答应你，我啥都答应你。你现在下来，我啥都答应你。别下来了！手机用不上了。 给你，徐天！！ 算了吧，别看了。别，不能去，您冷静点。我是上辈子所欠，你这没捞到，可能是飘到下游去了。别杀了，他没死，他肯定没死。杀了吗？别杀！别杀！别杀！ 睁眼人不见，闭眼你总会去见的一面。总会这是医院的电话，你怎么了？你在那儿别动，我和小朵现在就来找你。我这么混蛋，你还对我这么好。 谢谢你，但能不能允许我再混蛋一次啊？你要跟他走？我没见到他，可我不想见不到你。我知道。 行，只要你能开心，能快乐，能活生生的，你去哪儿，干什么，都行。德林。 我爱你，不要吓唬我。啊？从来没有这么肉麻过。说吧，你打算怎么混蛋？哼，我吓唬你的。当心，那句话是真的。我爱你。 那就行了，去吧。走了。哎，反正妈要抱孙子。 不想让别人看笑话，你看着办吧。那你告诉我，怎么样才可以让小丽怀孕？那你的意思是，小丽不想怀？小丽，你不上台子怎么检查？让王主任亲自给你看。没什么好检查的，你婆婆美兰可吩咐了，要彻底检查。我能怀孕？
我自己知道。那你说说，结婚一年多了，为什么怀不上？问徐天。你不告诉我，问别人了。哎，你还真问了你。哎，几个月了？八个月。病。哎，你这一晚上做几次能怀上孕啊？你怎么说话呢你啊？干啥你？你是谁呀？我是他妈。那有这么跟人说话的？那找打是吧？你找打啥？哪有事情？你别吵了。啊！哎呀，哪有事情？是怎么回事？我刚才随便问人家两句，人家就发火了。哪有这样？你想想你儿子，怎么问都没关系。那你不是我儿子吗？净给我惹事，都那么大。哎，站住！你别走！哎，别走！你干啥你？我告诉你，报警了！你别吵了，别吵了，咱们走吧。看病了？咱们对了，你看看病了。走吧，走吧。小小小心点，注意点。就怀个孕嘛，要不算了。怎么了？你老想着赵子华，我心里难受。嗯，难受。等哪天你心里没他了，我们再要孩子吧，给你留着余地。没余地，他早没影了。说不定啊，现在已经跟颜若洲有孩子了。那万一呢？只要他的一点阴心，你就会像一只苍蝇一样，就没影了。嗯，可能吧。一定。我要去不是为了跟他好。我就是想弄明白当年是为什么。要是弄不明白的话，比死了还难受。我去看他妈啊。哎，我见鬼了呀！你怎么会在这儿？来看看你。赵子辉回上海了。你刚才说什么？赵子慧回上海了，见到他了？没有，那个打了个电话。电话多少？听哥，我觉得我告诉你有点不够朋友。少仲，你要是不告诉我，才不够朋友。电话多少？一定想清楚啊，跟人家说什么。我提醒你，你现在跟丽姐……哎，你能不能安静点儿？这没人接呀！哎，把你电话给我。干嘛？还是不接啊？我早跟你说了，他不想见你。不想见你。你明天什么时候回上海啊？上午。两家店都小朵一个人盯着呢。我明天跟你一起走。徐天，我现在可以骂人吗？骂谁啊？你。哦。你给我等一下。其实到今天我也不知道你和赵子辉到底是怎么回事，我也不想知道。我只知道那年你口口声声跟我们讲，我们根本就是两路人，不要乱猜。我不糊涂吧？
你现在说这些还有意思吗？赵子慧勾了你的魂儿，你现在又不想要丽姐，你听谁跟你说的？谁刚才跟我说要回上海啊？我呢就是过去看他一眼。你自己听听熟悉吗？三年前也是这样走的，结婚登记也不登记了，到最后差点和你妈妈还有丽姐断绝关系。那不是没断吗？现在还好好的。因为什么呀？还不是因为赵子慧忽然消失放你鸽子？我真的是想了好久好久好久才告诉你，就怕你活不见人死不见尸，心里总提着一口气。现在人活着挺好，你跟嫂子也结婚三年了，挺好。我跟刀弟现在结婚一年。那两年你干嘛了？想不通。结婚了就是想通了，要不然就不要结。徐天怎么说？一开始说跟我回上海，我骂了他一顿就不去了。你凭什么骂他？你告诉他赵子慧回来了，你又骂他一顿，你当你自己是徐天什么人？嫂子，这个事情我是这样想的哈，赵子慧既然回来了，他迟早是要知道的，那就不如我告诉他，他还能听我讲讲道理。这些年天哥就是心里堵一口气，不明白赵子慧当年为什么会忽然消失，世人都堵得慌。可我宁愿他晚点知道，他要真来找徐天，我自己处理。要你告诉我，要你跟他说道理。什么？火车票。谁的票？你的，写着名字的。明天和少仲一趟车去上海。你什么意思啊？少冲都说了，我想你还是去一趟好。反正过了这么多年，他回来你也应该见见。我要不给你买票，你肯定不好意思去，到时候心里憋着，不知道什么时候发作了，反而吃不消了。不要后悔啊！三年前我没结婚没登记，跑回上海，也是你给我买的车票，送我去的车站。这次不一样。怎么不一样啊？三年前，你连我和妈都不要了，准备跟他过一辈子，可他倒一句话都没有就走了。你不想问清楚，我还想问问清楚呢。他回来挺好。说实话，我等这一天太久了。真的？真的。快洗脸刷牙。刀弟，你这是把我往外推啊！要是真见到赵子慧，说不定就完了。要完迟早呗。我是你老婆，要替你着想。哎，小朵儿，啊，我们就在外面马路上。没和他说天哥回上海了。啊，好。赵子慧回信息了。说什么？睡了。一个人睡了？在哪儿睡啊？那我不知道。赵子慧实际上心里是瞧不起你的，就跟我现在瞧不起你是一样的。我。哎，胡双。
你去哪儿啊？你发神经啊你！我早就该想到了。去哪儿？阎耀州的房子。干什么呢？站住！喂，喂，子焕，我是徐天。喂，谁呀？徐天，耀州是吧？是。哎，赵子焕，赵子焕。干什么呢？您好，不好意思，这是私人住宅，请您出去。听我说，听我说，听我说，我们是来找熟人的，就住上面。放开他们吧，我熟人。好的，吕总。吕倩，你找赵子慧为什么到这儿来找了？杨若忠呢？他不想见你。赵总官，赵总官，你出来！赵总官，赵总官，叶耀忠，你怎么又跟他裹在一块儿了？这跟你没关系。赵总会怎么办啊？啊！当初你们一块儿去巴黎，你生抢硬骗的把他从上海弄走了，你现在又跟他过一起。赵子慧怎么办？我三年没见他了。不可能！当年我没有留在巴黎，赵子慧跟我断了音讯。后来我们两个都接受了处罚，也离开了那家公司。姚昭，你要是个男人就别骗我。徐天，我跟你说，你冷静一点，你要这样我报警的。你报，你现在就报。爸，赵子慧在哪儿？我以我妻子的名义发誓，赵子慧在三年前拒绝了我。我一直还以为你们会……你妻子？我们俩复婚了。子慧，我和刀丽结婚了，想看看你，就回盐城生儿子过日子，再也不来上海。哎，我正好要去找你呢。哥，你昨天晚上要的充电器，我把电充上。哦。你跟我说句实话，来上海找赵子慧什么目的？见一面。然后就回盐昌。过日子，生孩子。要是见不到呢？嗯。我不活了。这有吃的吗？这什么地方啊？饭馆都没吃的吗？给你弄去。明天九点，米兰西餐。初中，哎，现在几点了？九点，手机没表啊。
刚才是不是有个女的在这儿啊？是啊，在那边坐了一小时了，快。哎，人呢？走了。对啊，不知道账还没结呢。里面到底有没有人啊？男朋友也不能进，这公共场所。子焕，赵子焕，里面有没有人？赵子焕，你出来！里面有没有人啊？我知道你在里面。你哭了，出去，我不见你。我在外面等一辈子，迟早等到你。告诉我，这三年你去哪儿了？巴黎。一个人啊？跟颜若洲一起。真的啊！我和他结婚了。别撒谎了，颜若洲跟吕倩复婚了，他也三年没见你了。你是不是有喜欢的人了？没关系，我就是想看看你。三年前，咱们俩说好要在南方买一个小房子，什么也不管，再开一家小饭店。我后悔了。为什么？我们是两种人，我有我的安排。我们不是说好了要重新安排吗？我说了，我后悔了。后悔你不说一声？凭空你就消失了，我以为你死了。你先出去。行，我在外面等你。赵子焕，赵子焕，你锁门干什么呀？开门！赵子焕，我就是想再见你一面，过去未来，就再见一次就行了。走。赵子焕，为什么约我出来又不见我？我到底做什么你才能见我一面？赵子焕，别动！赵子焕，走！你为什么约我出来又不见我？听见没有？赵子焕，跟我们走。赵子焕，赵子焕，我非要你来见我不可。赵子焕，臭小子坏，我非要你来见我不可！赵子坏，我非要你来见我不可！
少忠啊，哎，你们那个饭店生意还好吧？啊，还不错，开了两家了。哦，是吗？啊，那另外一家呢？也还好。哦，直接问你想问的。他和赵子慧见过了吧？没有。怪不得回来的这么快。前面路口把车停一下。嗯，好。你做啥？走回去，胸闷。阿姨放心，我陪天哥走走。谁也别陪我，要不然跟你们急。马上就好啊。说中了。跟鲍小花去后厨换设备，牙膏取好了。上海这一晚上你睡哪儿了？来，我给你放水洗澡。你怎么不问我有没有见到赵子慧啊？还用问？肯定没见到，不然能这么快回来？老李，回来再放。还要去哪儿？总不能把少仲扔在包子那儿不管吧？明天他就走了。哦，那去吧。我这么混蛋，你还对我这么好，谢谢你。但能不能允许我再混蛋一次啊？你要跟他走？我没见到他。可我不想见不到你。知道。行。只要你能开心，能快乐，能活生生的，你去哪儿，干什么？都行。豆爹，我爱你。不要吓唬我。啊？从来没有这么肉麻过。说吧，你打算怎么混蛋？哼，我吓唬你的。当你那句话是真的。我爱你，真的。那就行了，你去吧。走了。去哪儿？
天哥，你去哪儿啊？许天，许天！哎，你跟他上去，我在这等你啊！你等个屁呀！你明天大把他拉上来！哎，他要干什么呀？他许天，许天，查查，许天，黑灯瞎火，你别吓唬人啊！你疯了？不见我是吧？哎，许天，你说，你说你想干嘛？选张照片，放在追悼会上。谁的追悼会？我不会游泳，从这儿跳下去了。你说谁的追悼会？许天，你别闹了！就你这级别，不靠改追悼会呢？你下来！下午给赵子慧打电话，他真小号了。许天，三年前的事儿，你有完没完？我就是没完，我怎么都想不明白他为什么躲我。就算他回来，他还是不见你，你想过吗？不可能，没道理。徐天，我们好歹同学一场，对，咱们好歹同学一场。明天你回上海找赵子贵。疯子，答应我。我答应你，我啥都答应你。你现在下来，我啥都答应你。别下来了。手机用不上了，给你。徐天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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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散了吧，散了吧，走，下去，别看了。徐天，走。哎，别过去，我上辈子所去，人没捞到，可能是飘到下游去了。他没死，他肯定没死。杀了他！杀了他！你杀了他！他说：“睁眼人不见，闭眼你总会去见的一面。”子慧，这是医院的电话，你怎么了？你在那儿别动，我和小朵现在就来找你。喂，喂，刘丽，家里基金在哪儿啊？喂，算了，我自己找吧啊。回来了，我昨天晚上一晚上没睡。哎，小丽，妈，
你还是不是人呐？啊，你家里有老婆有老娘，你为别的女人要死要活？随便你怎么说。你走好了，你走，永远不要再回来，找赵子慧去，我和小丽自己过。谁要死要活的了？妈，我这不是回来了吗？我不是你妈。小丽，喂，不理他，留他去做什么好？你都干了些什么呀？少中呢？他一大早回上海给你找人去了呗？你太吓人了你！我要给少中打电话。电话我收了。你给我！包子，我告诉你啊，你要是大嘴巴告诉别人我在家，开除是情，咱就再也不是朋友了。赵子慧有什么好啊？不及丽姐十分之一。啊！你听见没有？我手机，我天！你赔我手机，给我摔坏了！你个坏人，我就打电话，我打电话。人呢？其他人呢？走了。不管他，跟着他，别再说什么事儿了。放电话，把电话放下。我叫你把电话放下。都不要管，让赵子慧来。所有结果。赵子慧在哪个病房？61床。哎，别去了，别去了，人都走了。走了？他去哪儿了？刚听他们说，在我们这里打电话订了去盐城的高铁票。赵子慧得什么病啊？你们是他什么人？朋友。最好的朋友。那你们怎么从来都没有来看过他？他什么病啊？他一直瞒着我们，今天才知道。日子不多了，你们去问医生吧。发烧了，我们去医院吧。没事。希儿，啊，你带电话了吗？啊，带了，我给丽姐打电话。给我。别说我回家了，就问有没有找到赵子慧。谁啊？少仲。天哥，你怎么还通了？啊，你好。谁啊？我喜儿，我想问一下赵子慧找没找到。喂，子慧去盐城了。喜儿，那你有徐天消息了吗？啊，找到了，活着。啊，我们在河边找他，已经回家了。天哥没事儿，天哥活着呢，活。哎，啊，说，子慧他真的来盐城了吗？我操，你他妈吓死我了，徐天！你没事吧？啊，对，他马上就。你等一下，我问你啊。你是真的侥幸生还了，还是都安排好的呀？安排的。要不然他怎么可能来盐城啊？你行啊！你他妈王八蛋啊！赵子慧得的是绝症，
大夫说了，他活不了几天了。人家现在从床上爬起来去找你，他活不了多久了。他妈王八蛋！要不我们先去医院吧，你额头都烫去火车站。喜儿。喂，丽姐，天哥发烧了。他要命，不肯去医院。在哪儿？去高铁站路上。高铁站？他是不是又要去上海啊？不是，赵子慧来盐城了。终于把你骗来了，喜儿。丽姐，天哥已经在医院挂上水了。他们从高铁回来了。嗯，回来了。那赵子慧呢？也在，陪着天哥。啊，他来了。那边是谁？刀总和丽姐。丽姐，我是刀林。徐天发烧了，我陪他一会儿，就过来找你。找我干什么？有话说。好，还敢到家里来？妈，等他来，他说有话要讲。
苹果还是梨？梨好吗？去火。怎么把头发剃了呀？不好看。好看。你要见面，现在见到了，有什么话说？突然不知道说什么了。你想问我，三年前为什么不辞而别？对，为什么？最后仍然觉得，你不是我想要的。但你又做了那么大的决定，我想反悔，又没办法向你解释，只好一走了之。我不相信这个理由。就是这个理由。现在还觉得我不是你想要的吗？你结婚了？我打算不结的，可你消失了。想重新来过吗？想。不肯定。不肯定。但是我想。如果一切可以重来，我们还是会像以前一样傻，把未来想得很远很长，可以无尽的规划和挥霍。谁知道，人生出乎意料的短暂。没事儿，时间长着呢。长吗？长着呢。我回来了。如果想和我重新开始，你要怎么安排？我都听你的，我一直都是听你安排的。道理足够爱你。我知道，你也爱他，而我只不过三年后才跟你见了一面，你又要听我安排吗？我不想伤害到你，但是我想听你的。我不想哭。你很少哭。从来都有主意，做事井井有条。我一会儿回来。去哪儿了？啊，洗手间。多久？很快。不要又消失了。我真是傻。我狠心，就不浪费这三年了。快点回来。你还记得荣城那个小房子吗？我们说要把它买下来住进去。当然记得。你给我买过一个钻戒，一双高跟鞋，还有这个包。那个房子我买给你。
真的假的？什么时候给我？已经买好了。那我得赶紧退烧啊！啊，要不还以为这是一个梦呢。烧一退，你又不在了。那就到荣城那个小房子找我。如果运气好，这三年只是梦，梦醒了，我愿意跟你在那一辈子，哪都不去。好。我去了。移给我吧。包我也帮你拿着。高总，丽姐，人来了，进来，我跟他说。妈，你别管，我是长辈，我压他一头，你听我的。他在车里哭。他哭啥呀？我们还没哭呢。你哭啥呀？有话说话。对不起，丽姐。对不起，阿姨。这次不是我本意，我马上就走，再也不回来。那你不回来，徐天跟你一道走啊？不，要走，三年前就走了。三年前到底怎么回事？他家也不要了，我们也认了。我病了。是肿瘤，
医生说还有两三年，我对自己有安排。我没去过巴黎，没买房子，没有自己的车挤地铁。本来说好和徐天在一起一辈子，慢慢来的，时间一下少了，平平淡淡过两三年，我不甘心，又不知道怎么跟他说，就走了。进去说吧。不了，我要回上海，今天就回。也不急这一时半会儿，进屋躺一会儿吧。你看你脸都白了。我今天还没做治疗呢。那治疗是不能耽误的。对不起，丽姐。一会儿，麻烦再让喜儿送我一下。送你。阿姨，医生说徐天的退烧药要挂一个半小时，现在还有不到半小时。好的好的，我和喜儿会过去的，你放心。水都快挂完了，多危险啊！找家属吗？你有没有看到一个女孩，29岁，光头。光头，老早看到她走了呀。你还记得荣城那个小房子吗？当然记得。那就到荣城那个小房子找我。如果运气好，这三年只是梦；不醒了，我愿意跟你在那一辈子。水在哪里啊？挂水。挂水，挂什么水？就是发烧退烧。那你去急诊看看吧。那急诊在哪里啊？那我跟你去。好好好，谢谢你啊。你是不是盐城人？哎呦，你这话说的，我医院比你熟，好吧？天哥，刀总进去找你了。钥匙给我。我去叫刀总。给我。天哥，你要去哪啊？你不要走，天哥。天哥，你不要走啊！绝症，人家现在从床上爬起来去找你，都活不了多久了。
有人吗？找谁呀？找赵子慧吧。跟我来吧。都忙忙碌碌，来这个地方也是走马观花。我们曾经胡言乱语，要在这个小房子里长住一生。说的时候我不信你，也不信自己。愿你来的时候，我还在人世。如果已经走了，就在这里向你说声对不起。奶奶曾经说过，命里有时终须有，凡事不要强求。经过这些年，我才真正明白这句话，相信你也一定会理解的。西装拖地上啦，我帮你拿。再跟严总争取一份工资呗。业务助理之外呀，再申请一份生活助理的工资。哟，害羞啦？情感助理可没工资啊。胡说，胡说什么呀？全公司的人都心知肚明呢。走。印出来了，严总早。嗯，来，咖啡牛奶。挖地项目他们打回来了，还是建设高出成本16点。出货方还有供货方我都联系过了，他们没问题，就是要我们保证公司方面以后不单独查账。还有
他们问交易之后多出来的款打到哪个账户。我前妻回来了。晚上我在公寓说吧。子慧，子慧啊，你手机一直在响。哇，爸。哎，慧儿，咱们在仁济医院碰头，我跟你奶奶已经到了。奶奶怎么了？还是老毛病，心脏。哎，你过来的时候多带点钱啊，马上要手术了，挂了。啊。小胡，啊，帮我跟严总说一声，我请一下午假。啊，好吧，好吧。哎，那个什么楼啊？世贸大厦。好高啊！这什么楼那么高啊？多少层啊？这个？啊？土不土？什么土不土啊？你来上海，你来上海待多少时间了？还不是我花钱让你来的，你还说我土？你啊，不是国际饭店啊，这是真的国际饭店。那一会儿去拍一个，这是最高的。啊，好吧，好吧，先拍这个。来来来，徐军，来，去拍一个。人家笑一个呀，啊，干嘛呢？你这是来，二，三。我也想拍，不是这拍不进去啊，这样你得找个人拍吧，不找一个人。你好，麻烦一下，不好意思，能帮我们拍张照片吗？谢谢啊，谢谢。来吧，行，来来来，拍一个，拍一个。你们往前站一点。哦，往上前。你别晃。来。哎，拍。好了，谢谢你，谢谢你啊，谢谢。徐天，你也不谢谢人家，谢谢，你一点礼貌都没有，不谢谢。我的卡，我的卡，哎，怎么办？哎呀，怎么拿不出来呀？哎呀，那我叫服务员再把那纸拿来看看。服务员。麻烦一下，帮我们把那只包，那个红色的，再拿来看一下吧。好，这个款现在只有一只了，最后一只，那最后一只要打折的。这款包包是限量版的，一共就两只。不要了，走，不打折不买了。哎呦，我气死了！这什么包包啊，一只要40000多啊？哎，明明是我们花钱买东西，弄得好像还要看他的脸色一样的。在盐城，人家上我们酒楼点一只炒青菜，我们都把人家当财主的。不要了，走。是不是当我们买不起？没关系的，这款包包很紧俏的。开发票。好的，您稍等。皱什么眉头啊？一早陪我们出来，你就不情愿。你上学两年，我才来上海第一次啊。妈，我跟你好好说啊。没得说，下个星期厨师证拿到，老老实实给我回盐城自己家大酒楼。哎，你发什么神经啊？还学什么工商管理？还要在上海开酒楼？还什么连锁酒楼上市？
你老老实实回盐城和小丽登记结婚，和她睡在一张床上，你就老实了。我跟你说话了，你听见没有？嗯，买了。嗯，打折。真打折了？嗯。来上海一趟，总要买点喜欢的东西。工商管理我已经报名了。函授的，盐城也能选。盐城有什么挑战啊？我要在上海开酒楼，跟你说啊，3年五家连锁，5年上市。不信？信。反正我不回盐城。那家里酒楼怎么办呀？有你管足够了。哎，你跟我妈说，她听你的。那阿姨怎么会听你的？擦够了没有啊？啊，你这包包是不是很金贵，要用那么多纸擦呀？又没用你家的纸，你担什么心啊？嘿，环保懂不懂啊？这是公共物资啊！要是开饭店的都碰到你这种人，饭店都要关门了。不是你是谁啊？你我是谁？我是你爹妈派来教训你的，我是谁？哎你哎哎哎！你还你这个人，你还有理了你？你还跟我顶嘴啊？长得挺漂亮，穿的也挺体面，你基本素质都没有。把这纸都收起来，尊重别人的劳动懂不懂？擦得乱七八糟的，赶紧把东西给我收了。嘿，你还想走？我告诉你，不把东西给我收了，你别让出去这个门。阿姨这次来，就是要等你拿到厨师毕业证，看住你一起回去。你不要也逼我啊！反正你明天买2张高铁票，把他骗过去。就是他，就是他骂人。你凭什么骂人？他欠骂。哎，不是你讲不讲道理？把手指给我拿开！说好女朋友有理是吧你？拿开你！哎，你干嘛呀？干嘛？我不是打他，我还打你！放手！两个男人动手！别动手！别动手！别动手！哎呀，别打架！别打架！什么阿姨？别说！哎呀，别打架！别打架！哎呀，他们要跟我回去，我的小孩，没事吧？抓他，抓他，不能让他走了。他可是自己摔倒的，跟我没关系。啊，不行，我动不了。哎呀，我动不了。你慢点，慢点，慢点。来。哎呀，不行，自己摔倒的。送医院吧。不是腰背。哎，我背你，我背你，我背你。腰背。哎呀，我饶不了你们。腰背，腰背。哎呀，我疼。我出差2天，最多3天。上海，爸，住宾馆4星级。哎，朋友让我过来看个项目。太太，您入一大股，我加一小股，那有风险，我怎么会投呢？爸，钱带来了。奶奶呢？哎，推进去了。那你还有心思打电话？嗨。男人要挣钱嘛，哪儿都要花。谁是吴翠花家属？我。病人心血管狭窄堵塞，现在又发现新的堵塞点，如果你们同意的话，就一起做了吧。这是单子，同意的话就签个字吧。这在哪儿签啊？这是。我看看。你看，你看，都是老一套，当然这一次都3个支架了。喂，刘总，马上！我现在在医院，我这个项目是医院的。哎，医生，请问一下，手术大概需要多长时间？一会儿就出来了，小手术，放心吧。啊，谢谢啊。哎，这上面都交过了。我垫的。这不又加个支架，等一下还个10000多。刚才那电话你也听见了，只赚不赔，3个半月翻一倍，这12000块，今天肯定也要打过去。我没带。
去，我在这等你。等奶奶出来，我想看她。等什么等啊？起码还有一个小时呢。奶奶出来告诉她，我马上回来。哎，楼底下就有提款机。我的卡被吞了。怎么会被吞了呢？总不会只有一张卡吧？我去去就会。哎，你不取钱到哪儿去啊？哎，出租车。走不走啊？算了，我还是不要了，不好意思啊。我订二楼你最喜欢的那个位置。啊，餐具换没换了？这倒不晓得。对，行，那就先这样，不说了啊。啊，喝水吗？你又走路来的吧？瞧你一头汗。我们认识有两年了吧？零四十六天。记这么清楚？我自己有一张计划安排表。所以记得清。啊，你那张三年计划表。嗯。你是个做事的女儿，不婆婆妈妈，遇到事情分得出轻重，我很喜欢。但是接下来我要跟你说的，可能会有一点。没关系。今天晚上七点半，我跟吕倩约在老正兴，那是九年前我们第一次约会的地方。跟我说这个干什么？他想跟我复婚。你呢？说实话，她是我唯一爱过的女人。我希望你不要讨厌我。你喜欢过我吗？你呢？到目前为止，我只喜欢过你一个人。对不起，没关系。但我更喜欢事业，喜欢工作挣钱。我会帮你，你是公司最好的员工。明天我还是你的助理。这个职位对我很重要，
家里人以为我在上海有车有房，有男朋友，日子过得很好。